这么喜欢自拍，自恋。不行，莫娜，你醒醒，你想什么呢？啊，不能因为人家年轻帅气就犯原则性错误，啊，听见没有？你听见没有？ 真不是因为他帅，我是因为，啊，不行，不行，因为什么都不行啊。
喂，教练。段雨成。不然呢？你在忙什么呢？声音好怪啊，你在哪儿啊？没什么。你怎么打电话来了？鼻子怎么样？回去再说吧，我已经在机场了，3个小时后见。啊？喂。 好看吗？看不出好看。黑了，壮了。哦。大运会不是还没结束吗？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反正我的比赛结束了呀。队里让你回来了吗？没有，我偷溜回来了。你在瞎闹什么呢？怎么一点纪律观念都没有？ 毛毛起逃避赛的事，王主任发了好几天的火，差点被退学。你还不老实，你以后想不想比赛了？开玩笑，我请假了。真的？假的。段雨成。好了，我保证我请假了。我肚子饿了，快带我去吃饭。行吧，带你尝尝大厨的手艺。 真的假的？假的。坐。江老板，江老板。罗教练，您来了。生意真不错啊。还行。来，来两碗牛肉面。哎，好嘞。 这些都是给你的。这是什么？礼物。什么？点心是当地的特产，然后梨膏嘛，就是因为你老要吼着训人，让你润嗓子。那个呢？这可是天下独一份，专属于你的礼物。我让大霞姐帮我录的这一次比赛的视频，虽然你没来现场。 但我觉得你空的时候可能会想看一看我这次比赛发挥的怎么样，会吗？教练，嗯，谢。你怎么来了？对啊，刚回来就被教练拉来支持江老板生意，不缺你一个。别那么冲，生意倒挺好。 谢谢，杰拉。你第几名啊？多少分？6347。再好好练练，上个7000没问题。这么狂啊？什么叫狂啊？我实事求是，对别人我可谦虚了，对你不用。马上你放心吧。 你这次为什么没来看比赛？那天给你打电话，你好像心情也不太好。接个电话。嗯。
有事吗？你也有看不出来吗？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手艺不错。你再打罗教练主意吧。我就是提醒你，段雨成，别得寸进尺。什么叫得寸进尺？把话说清楚。罗教练对你是不错，但你自己也要有点界限感。吴教练早就和罗教练在一起，你夹在中间有意思吗？谁告诉你他们在一起的？你有证据吗？我看到吴教练拉罗教练手。你干嘛？我们也拉手了，我们在一起吗？你恶不恶心？我懒得跟你解释。我做事正大光明，你们怕吴教练，我可不怕。刚才那个电话是吴教练打来的吧？嗯，他最近有点事儿，也算是跟我报平安了吧。所以你不来看我比赛，也是因为他吗？怎么了？你跟吴教练，你们没有在一起，对不对？你这小孩真是欠揍，什么都敢说。如果你们没有在一起的话，我就可以追你。但如果你们在一起了，会比较麻烦，因为我确实不喜欢介入别人的感情。满嘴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不需要你现在就告诉我什么，我可以等你。我只是想让你知道，我不是一时冲动，更不可能过劲儿。我现在虽然没有什么了不起的成绩，我也没有办法给你你看得见的未来，但我向你保证，只要你肯给我时间，我会变成你的骄傲的。真是幼稚，你才多大呀？我二十了，再过两年我就可以结婚了。你结不结婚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反正我是认真的。站太近了，往后退。啊，太近了。这儿。哦，行行行，这儿就行。好。拍得到脸吗？拍得到，帅得很。来 ，Hello。啊，今天的天气很不错，非常的适合运动。哎，不是，大姐，你拍哪儿啊？我在这儿呢。来 ，Hello。好，我在这儿呢，姐。今天是运动会的第一天。然后也是我比赛的第一天，我会努力的。怎么都是废话呀，说的。我也不知道说啥，总之我会加油的，加油，加油。太丑了。
二十岁。我二十了，再过两年我就可以结婚了，反正我是认真的。清醒点，清醒点，在想什么呢？人家才二十岁，你都快二十八了。什么事儿这么开心？我听说了，大雅姐跟毛毛奇被国家队选走了。我以为你听了这个消息会难过呢。我有什么可难过的？他们是他们，我是我，我迟早也会被国家队选走。倒是大侠姐，之前她说要退役，害我还担心了好一阵呢。江天支持她，他们俩感情一直很稳定。他也就没有什么后顾之忧了。所以你不觉得好的感情都是前进路上最好的助力吗？教练，我对你……你再说，三天不许训练。但你……进国家队是好事儿，是光荣。去了以后一定好好努力训练，早日为国争光。哦，这场面也是万万没有想到。正常，高教练没高兴的晕过去，只是哭一哭，已经算是很冷静了。你是南大的骄傲。那我进了国家队，你也会这样哭着抱我吗？加油！教练，好训练吧。恭喜啊！作为师哥，今天加入跳高队的人，请毛毛吃个饭吧，算是送别，也算是祝贺。我现在又不是跳高队的。行，那我们去，不带你。那不行，我又没说我不去。想吃什么？我想吃这个牛肉面吧。去国家队嘛，有什么了不起？师哥，干什么？师哥，我舍不得你。哎，行了，起开，又不是见不着了，起开。罗教练，哎，我也舍不得你。哎，好，哎，可以。我也舍不得你。哎，可以了。我也舍不得你啊，毛毛。哎，疼！哎，行，可以。哎，别，这次啊。我要点名夸奖一下咱们田径队啊，尤其是铅球项目，戴玉霞拿了咱们南大的唯一块金牌。之前他对进国家队还有些迟疑，罗娜教练呢耐心的细致做了工作，成功的说服了他。但是我们有个别项目啊，那成绩是一次比一次难看，给我上点心啊，在这里我也就不点名了。吴泽，去我办公室。你得想想办法，王主任要是真急了，你这放两钉子也行。出成绩也得有人呐，就这就那么个黄历勉强能看看。
结果比赛前还受伤了。他们竞赛压力这么大，就队里这几块烂蒜，成绩还不如练全能的呢。听完训记得来江天面馆啊，给毛毛提送别。罗教练呢？开会去了，一会儿过来。谢谢罗。哎，哥，你这儿能那个炸鲜奶能做吗？现在还做不了，过两天吧。有什么吃什么，行不行？我乐意，我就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哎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哎呦，我也是，我喜欢那个。哎，哟，来来来，坐坐坐，就在这儿吃了。咋的？认识？真是好久不见呢。哎呀，熟人儿。那行啊，要不然咱换个地方吃吧。换什么换？咱们自己的地方，我看他们能怎么着。老板，你溜串没？没有。没有，你开什么店？哎，没事没事，你们想吃的话，我去买一点。先喝点水。老板娘态度挺不错。你们家什么特色呀？我们家特色主要是面，你可以看一下这几个。你们家只有面条啊？拌菜什么没有？这个面，这都是我们家的特色面，这几款。行吧，那你这牛肉面给我来两份得了。生意不错呀，教练。喂，教练，嗯，我去给你端碗面，教练。嗯，好。什么情况？谁知道他们是故意的呀，还是巧合跟过来了？别理他们，教练。嗯，好，教练。谢谢。背靠我们的那两个，向上练三段。你俩我认识，原本上哪学校的，后来辍学了，大小混回来的。你们都是在意运动员，别惹他们了。丸子妹妹，听说你以前是练铅球的，怪不得身材这么滑。你说的也太委婉了吧，胖就是胖，不过我还是很好奇啊。他是怎么勾搭上这竹签哥的啊？那叫性感。哦，胖的好处，你想想，那手感，手感，哎呦，手感，哎哎哎哎哎！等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住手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，住手！别打了！不让打，非得去打，真是！来，先擦擦。坚持住啊！救护车马上就到了。这什么情况啊？这啊？你怎么才来啊？看见段雨成没有？刚跑过去了。你愣着干嘛？快去追啊！
抄红文，干什么？没打够啊！东西给我放下。你跑哪儿去了？给你打电话你也不接，没事吧？我抓着一个，其他人跑了。跑哪儿抓着的？清河里。清河里？跑这么远才抓着？行了。大侠跟江天去医院了，一会儿医院会合吧。行，医院见。那么远才逮着？怎么样？我看看。嗯，还好，没什么事儿。你呢？等会儿，你给我过来去。你告诉我，你刚刚在想什么呢？你这么多年书白念了是吗？你知不知道自己是运动员？知不知道有多少双眼睛看着你？学校的领导、市里、省里，甚至国家队那边，你就为着这事儿跟人大打出手，万一你真出了什么事儿，你运动生涯就完蛋了，你知道吗？完了又怎么样？难道我要看着你被打，然后我自己躲在一边吗？如果我的运动生涯就是这样，那完了就完了。队长，你到底懂不懂？是你不懂，你根本就不懂我。如果你懂我的话，你现在就应该抱我，而不是像你这样骂我。反正我们没钱，这事责任又不在我们。哎，罗教练，我们当时可就在那儿好好吃饭呢。你们是好好吃饭吗？你们是在那侮辱人呢。就是说，现在说实话都得挨揍了是吗？都冷静点儿。
又不是我们先动手的。江天都中度脑震荡了，你还说你们没责任？那又怎么样？又不是我们先动手的。你是法盲吗？什么意思？我麻烦你搞清楚，是你先尾随我们的。谁尾随你们呀？学校后门有监控，你要不爽的话就报警。看咱俩谁说的对。反正不是我们先动手的。行了，这会儿听你说三遍了，这跟谁先动手有关系吗？你那几个朋友都练过吧？这一拳打下去，谁受得了？江天要是起诉你们，判个三五年可没跑了。我可没打他，我就跟他互动两回合，他一点事儿没有。不愿意私了是吧？那就把警察同志请来吧。谢谢罗教练。谢谢罗教练。谢谢陆。睡，放这儿了。啊。师哥，为什么罗教练给我们是水，给你们是奶？嘘，小孩不懂的别说话，喝你的水去。哎，江天的医疗费用，啊，再加上店面维修费用，32000。零头给你们抹了。没钱，然后这样，我给你们装修。怎么着？还是人权赖账呗？我真没钱。哎，我头在这儿，你们使劲砸，打出脑震荡，绝不还手。哎，快点来！哎，这儿。这么激动干嘛呀？有问题，咱就心平气和的解决问题。出来跟我聊聊。哎，还有你，明天早上8点来南大体育场干嘛？不去。那要不咱去警察局转一圈？走啊，我给你个机会，100米你跟他跑，跑赢了这笔钱我替你出，但要输了你得听我安排。输是不知道我多能跑是吗？说话算话，你最好能跑快点。你叫什么？李哥。你多大？19。你要敢输，明晚我就跟罗娜求婚。什么呀？之前因为打架留校查看，半年没上课。那不正好，你这也算是捡到宝了。这不正好还得看他自己。专业练过短跑的，怪不得喊我跟他比呢。刚熬走一个毛毛奇，又来了一个毛毛哥。
到底跑不跑啊？等到热完身呢。真不错，淡定。小林，你看我这眼角好点没有？这帮人下手太狠了，你看看。毁容了也不影响你跑步啊。哎，我觉得他的身体条件比你当年还好。你跑不跑？磨蹭什么呢？你急什么呀你？你也去热身啊，别发挥失常了。你觉得我还能跑不过他？你来呀！我跟你打个赌。啊？过来。哎！什么？干嘛呀？如果我赢了，你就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你先答应我。怎么跑个步还有条件了？哦，那我不跑了。哎，你这小脑袋瓜每天在想什么呢？不是，那吴泽从他短跑队找个人直接跟他比不好吗？干嘛要找我呀？现在有脾气了？不是，那我辛辛苦苦的帮你们招人，结果我要是输了，我还得被威胁，赢了一点奖励都没有，我凭什么？谁威胁你了？哎，别管。短跑队要有谁能跑得过他，吴教练还用招人进来吗？你怎么一点脑子都不动啊你？不是他招不招的人，关我什么事儿？啊！我答应你，答应你，行了吧？真的？真的？确定？确定。会说啊？I'm tipsy, he drunk on a feeling. I'm skipping heartbeats, I can't come down. You pick me up, girl, high as the ceiling. Logic, can't explain this magic. What's a girl like you doing with a guy like me? Tell me the truth, 'cause I still can't believe it. You're in my arms, I'm on the moon. Heaven.我不服，没热身好，再来，再跑一次吧。慢点。Heaven's not imaginary, baby, you're the proof that guys like me can't find.
停了。啊，还跑吗？来呀！啊啊啊！输了得认，聊聊吧。我的赌呢？真当真了？我先上课去了。热的浪在盛开。